那我们建议金门也好，台开公司也好，未来在未来，它应该是往什么样的东西去发展？那么在这个现阶段的东西呢，我们觉得刚才讲三生，也就是说生活生态是已经基本上的这样的一个条件之下呢，我们怎么样去做创意生产？那么现在当然就是所谓的贸易商务啊，就是贸易来讲是小三通也好，或是未来的批发零售也好，授权也好，这个商务大概是在这样的做法。我们下一页也就是说怎么样去落实就是批发零售然后研习培训、国际商务活动、会议展览这也就是说做旅馆要去做展览跟做会议那我想在这个我们的 BOT 案子里面会有一个展览场就是多功能的展览，就在明年有，所以它就可以增加刚才我们的赖教授谈的，就是我们怎么样增加娱乐的部分那么观光休闲的部分呢，我们觉得在观光医疗也是政府我们金门县政府会去做的刚才在创意生产里面，我们觉得这个怎么样去在大陆生产一半的东西，怎么样价值可能很少人提到这一点事实上，很多大陆的东西他们要销往日本、销往美国，其实他们需要有一些 last mile 的价值生产那这个我们就基本是可以做一个创意的产业，比如就是时尚设计、影视这几个方向是可以来尝试、可以来做的那我想大概在这方面可能会是最早开始，在明年就开始来做品牌的授权，也就在这里如何创造用金门的地域的厂牌去创造品牌那举例来讲，很多人都知道，我们在这段时间虽然没有做什么，可是大家知道一个风狮爷的购物中心，那么它就可以有风狮爷的产品。那么再从这里面再去创造第二个品牌、第三个品牌，那么也就是说，我们讲一个在品牌授权也好、创意产业也好，这些都是结合观光旅游。比如说，法国的坎城怎么做的？它每年一定有坎城影展，一定有坎城服装展，一定有各式各样的展览。那基本是很可以做这样的东西那么也从那样的展览里面可以有品牌的授权。还有模式组合、生意模式的授权譬如说你在这里开一个店，你就可以像王品这样把整个模组到很多地方去。那么也就你要推销大陆，你不必要行遍35省你就可以在金门，因为厦门每年有4500万从全国各地来，不管是观光，不管是会议，不管是参加展览，它有225个展览一年。跟会议两个加起来，所以怎么样我们连接那几个会议跟展览做一个副主题，他们也非常希望这样做所以厦门为了要吸引他跟广东也在竞争，他跟上海在竞争比如他的地交会，北京也在跟他竞争，所以他如何这样吸引这个金门，就是他非常重要的利用。所以3天的厦门，1天的金门，这是他们现在的策略。那么也就怎么样去配合，像现在酒吧，他们就很希望有一天是安排节目是在金门那么我们可以看得到，就是说品牌设计，那我们一定不是从很简单的来购物来做，因为那样的产值也好，我们刚才看到刚才我们的赖教授的所提供的数字来讲，整个金门所有的住房的产值。包括民宿加起来不到4亿这是一个国际观光饭店都不能够只有这个数字那所以说，我们怎么样去做有大型的会议，你才能够创造超过这样的数字第二个就是说，以现在的状况来看，比如说观光医疗，我们是不是要真的是有医院才能做观光医疗？事实上不是诸位只要去过台北市，一条忠孝东路1年的产值超过100亿
啊，也是都是在3楼、4楼、5楼啊，这里都诺贝尔，那个叫什么？一个小小的诊所就做很多生意，啊，那也就是说，公共医疗只要像未来为什么我们在争取1年多签，你要植牙，他要来3次，你只要这次来拔完，什么时候能够来不知道的话，那是没有办法做的。所以我们一直就是大的环境一定要改变，就是1年多次，那么你就可以跟金门厦门这边可以整合。相对的，很多人都只是说，我们观光农业是不是只有做观光？不是的，它真的可以做一个产业。不要忽视厦门、大陆的所有的生活的品质的要求已经开始成长，否则他们不会来在这里去买奶粉，因为他们的要求是更高了，所以他不信任自己的产品，信任他的产品，所以。在这个几个阶段里面，我想1年多签是我们觉得开始做的第一个阶段啊，这是最基本的一个大环境。那我们听说今天早上我们林主家林副主委也说明了，大致上这个是政府的政策。第二个阶段就是我们在这个这个整个架构下的自由经济示范区，这个也是我们期待。政府啊，这里的政府跟金门大学能够合作，怎么样？不要只有别隧道，而是如何去做高端的加工，譬如说金饰的加工，譬如说很多对于无毒的有机的东西的培养，或者是金门的物产的成长，包括的价值啊，包括刚才我们大家都听到金酒的下一代是什么？假如烈酒现在是一个大陆的流行，那么我们也看到上个礼拜有一个新闻很有趣，就是台湾烟酒公卖局进口了很多这个茅台，然后加工，再加上金门的台湾的那个玉山的高粱，变成一个什么样的酒？比如说像这样的事情，台湾都干得出来啊！这个是，所以也就是说，大家都在想金酒这一块如何打垮啊，如何分吃，如何让台湾，假如商品贸易开放的时候，酒会不会开放？这也是一个金酒该想思考的问题。那么，可是为什么金酒？很多人说，因为金门的水好，所以你即使去别的地方生产，也生产不出这样。好，那么既然金门的水是好，你这个水好，会做别的事情。啊，也就是说，我们怎么样引进？还好，我们大家这个金门政府啊，所有的专家学者争取一下，好像大陆引进的水，好像变成一个很快会宣布的一个政策。只要这样留住金门的水去做加值，也许不只是进高粱酒。酒既然很好，用水去加值的东西有很多东西，这是可以思考的啊。那么台湾有一个企业，他就看到了这个水。它从很多水开始，包括它的威士忌啊，它也就是这个叫做泽马兰啊，事实上台湾哪有小麦？也就是说，制造这样的东西，水是一个重点的，它是可以生产很多东西的。那么这也是我们如何创造啊？我想每一个能够变成创造品牌，它就有场域的品牌，才有商品的品牌。也就是说，这里有高粱。这里有芋头，这里有什么样的东西，它只能从这里去创造它的价值啊，那么它才会是独一的，跟别的地方差异的。刚才教授也谈到说，你还要跟海南岛竞争，你要跟那么多人竞争的时候，你怎么整合厦门？你怎么跟其他创造金门自己的价值？可最重要的还是，就是说，以我们现在的制度，我们为什么电影可以在金门放？因为台湾的审查制度是分级，所以它不修改，它速度比较快。我们只要创造一个好的环境，它是可以做的啊。那么，接下来说我们怎么去做创意，我们就开始要从展览开始啊。所以我们为什么会增加很紧急的要做一个展览场？就希望在娱乐、时尚这一点，所以为什么我们在墙上面说，创造金门变成一个时尚的
它只有走往这样的时尚的跟国际间接的一个的价值，台湾才可以有创造未来。金门也就是跟台湾的一部分。那么也就是说，在文化上，金厦是一个经济文化的共同努力、共同合作的地方。前提就是我们要在台海这边的自由和平是我们所有的前提，那我们就可以做必经之门，还可以亚洲之星。谢谢。